早上准备要吃饭了，是熬的汤。炒点饺子片，搁点火腿肠，一炒就没了。早上这又捞的饭，还有土豆酱，锅里边烫的干豆腐，然后又煮的鸡蛋，鸡蛋是给小王煮的。给我吗？拿5把。儿子，起来吃饭了，生日快乐啊！谢谢。一会儿吃个鸡蛋啊，来。你能吃几个鸡蛋呢，儿子？能吃1个一坨儿。你多吃2个呗，今天你过生日，行吗？我这了。行，吃吧。吃几个鸡蛋呢？还没吃呢，赶紧吃个鸡蛋吧。什么咸的呢？吃一个，你老特意给你煮的，完了给我小鸡蛋，真小挺好。这个。对，所以你吃不上。老高了，不吃了。鸡蛋。我就吃一个。就吃一个，吃。你再吃一个呗，大宝。我吃不上。吃不下了。儿子，你吃个七个，你妈愿吃黄。啊？你妈愿吃黄，你吃个七个。谁愿吃黄？我不愿吃黄。啥人都有。你安的什么心？你？不是鸭蛋你不愿吃黄吗？咸鸭蛋我爱吃黄，鸡蛋和鹅蛋我吃青。我给你吃那玩意儿。好喝，好喝都泡了，刚才晚还泡了。儿子，你也泡点汤呗？泡点汤呗。萝卜条土豆。这汤挺好喝的。儿子吃个什么葱？来一块。不是。可辣了，好好喝。现在已经下第1节课了，看看现在8点半，屋里边的阳光多么充足。阳光明媚的一个早晨。对。说他一直疼我。妈。现在不是8月40吗？我们9点做野操，做完野操就自由活动，然后自由活动完了，甚至我课外。你晚上想吃什么菜呀？晚上想吃什么菜呀？羊排，生日蛋糕就可以了。对。我爸溜达一圈也回来了。成了，我老弟起来了，但是还没吃饭呢。啊，没有呢。哎，你今天不过生日吗？我就给你整个糖葫芦，高高的。吃点糖葫芦得了，形象不好。没事儿，好吃就行呗。形象不好，糖葫芦有啥形象？品相不好的意思。有点化了，就是。我老弟饿他，早上一早上没吃饭。你尝尝老舅给你整的糖葫芦好不好吃？好吃。甜不甜？酸甜的。酸甜的呀。早上不吃饭，在这吃面包。反正我老舅觉得这面包好吃。喝点茶水，嗑点瓜子。大孙子今儿生日，过生日，晚上要吃啥？羊排。羊排加生日蛋糕。加上生日蛋糕。这就是东北猫洞生活呀。幸福。幸福。说话就说话了。真嗓子。这都嘎开的。有动吗？你给你姥儿一个，你让姥儿尝尝酸甜的。老牙疼，牙疼也能。老咬不动。